它这个鸭子养出来就是比较瘦一点的，运动多。Round 1，包围它，包围它，给它上去。哦，厉害，这么厉害！喂，快过来抓鸭，抓一下，没办法抓，一个人没办法抓，太厉害了，这个鸭。我老婆是广东韶关的，里里外外的她都搞得很好。抓鸭的时候，基本上我差不多10次有没有8次都有救她。这鸭子我们是已经养了差不多有2年多，都是吃稻谷的，肉会细嫩的嘛，结实。都用这个我们这个加酿这种酒，再拿去腌，差不多水炒干了，然后再用我们青山里面那个炒柚嘛，把这个淋下去，焖到差不多8成熟的时候，然后把这个芋头油锅那边炸好了，直接放进去，再焖差不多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道菜我们每天都有人点，我们这个吃起来不会胖嘛，也不会油腻，主要就是说养生。这个方法以前我爷爷的那个时候也是搞这些东西，有留了一点这个秘方下来，差不多100多年这样子。